失敬失敬，无妨。好了，我先选小。 那我就选大，慢着，二包神，我跟这位兄台可是赌上了全部身家，不知道您赌什么？来，是东家。 二包神，我们兄弟二人可是赌上了全部身家，您就这么些银子，怕是有些小气了吧？依我看，若是您输了，就把这半个逍遥楼输给我们俩。大胆！ 好大的口气啊！哎，好，万一你……但我也提个条件，这把如果你们俩输了，打明儿起，在这逍遥楼给我当牛做马，你们俩的私产都归我。啊，那岂不是把我祖产都全押上了？我不玩了，晚了。哎，好。 开！我赢了！我们赢了！不可能！我明明吩咐他，吩咐人把这骰子动了手脚。胡说！这骰子难道是刚才掉到地上的时候？ 石匠，石匠，是你换了。您的骰子在这儿。您的骰子摇大摇小，还不是您说了算？我们二人怎么会这么傻，把自己的身家性命全押上？ 二包神，你这半个逍遥楼，以后就归我们管了。